今天又是被夜醒的一天，真搞不明白。我都跑到大海边上了，咋还这么夜呢？看来真得攒钱装空调了，不然这一阵没法过来呀。你看我这件衣服，居然破了个洞，不过没事了，咱可不能浪费呀。缝缝补补还能穿吗？还好我带了针线，这下能派上用场了。破洞不可怕，咱补一下照样帅炸。我今天露宿的地方是一个小公园，后面还有个小树林，环境倒是我喜欢的环境，但晚上我可不敢开门了，主要是担心白娘子或者小青钻进我的车厢里，那可真能把人吓死。不过白娘子在杭州，这里是台州，离得远着呢，应该不会有事。昨天凌晨2点夜醒了，就在这小河边乘凉，真的很想下去游个泳啊，但一想到我不会游泳，就忍住了。中午吃外卖，因为有张优惠券，去店里吃和外卖小哥送过来的价格一样，只花了10块钱。这老板还挺实在，给我切了一大块牛肉呢。我的 ETC 都噎得脑袋耷拉下来了，他这是要罢工吗？白天没活干，只能干夜活了。夜里开车又累又困，为了能早一装上空调，我只能咬牙坚持啊。开到半夜，我这俩小眼睛就睁不开，困得要命，进服务区睡觉吧。这大厅里有空调，就在这里躺一会儿吧。这屋顶上还有一首诗：远水从台入，通归古圣州。应该是古代一位大诗人路过嵊州时写的诗。我今天也是路过嵊州，啥也写不出来，就睡一觉算了。就是蚊子太多了，我又挪到另一个服务区打地铺继续睡觉，折腾到天亮，我也没休息好，继续赶路吧。到了江苏可得好好睡一觉。